关心部落人哈。我是叶佩珊，我是徐正梅，我们一起为台湾加油。来，各位帮大家分享，来，大家午安。大家午安，哇，这是我第一次来到这里跟大家分享，哎，森哥对吧？好帅的森哥哦。好，来，森哥，你先跟你的朋友打招呼。OK， 来，各位。哇，好多朋友哎。我怎么？来。帮我分享了，你已经帮我分享三次以上的打加一。帮我分享三次以上的打加一，有帮我分享十个社团的打加二。哇！而且森哥，你的这个粉丝好多哎，一上来就快要破百，好厉害啊！来，各位，如果你有，你帮我已经分享三次以上打加一，帮我分享社团有十个人打加二，来，今天我要告诉大家，哈，今天我们来做这一个公益，哈，你不一定要捐款，哈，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哈，如果你今天对不对？哈、哦，帮我爱的分享也是算做一个功德。来，各位106人，来再次分享。哇，好厉害哦！来再次分享，而且上去几秒钟就其实就破100嘞。来，快点，各位再次分享，你们太少了，又露面子，才100多人。来，各位，人数太少了，赶紧太少了哦，各位。现在分享次数不够哦，有点少哦。来，分享次数几次？分享次数来，马上看哦。来，分享次数几次？分享次数有一点太低了，我都不好意思说了。欸，各位，我说过了哈，分享也是美德，好吗？哦，你今天没有捐款，你分享也是做一个爱心。是的。你分享也是做一个爱心哈，好，哦，你分享也是做一个爱心。没关系，趁大家话长是的，没有错。趁大家要上来，我们就先把这个今天来这里边讲，一边等大家了。好 ，OK， 好，那就开始。就是，一边讲一边来，我就这位就是那个。大家好。你看看，美女就是不一样啊！许胜梅，人数来的特别快，而且今天怎么没有苹果光呢？把我原来的样子都告诉大家了，其实也一样美了，我一样美，一样美。为什么看起来很胖啦？坐在森哥旁边看起来好胖哦！没有啦，哎呦，下次可不可以找老一点的、胖一点的跟我们搭档？好啦，今天为什么那么开心呢？大家也知道，就是快要过年了嘛。对。每次碰到这个时间呢，好过年的人就很高兴了哈，买好多东西。看我今天钱嘎昂记几五宝哈啊，可是不好过年的人就很可怜啦。对。森哥你也知道嘛，现在台湾有很多人，我常常看到那种小朋友哈，在家里面没有东西吃啊。阿公阿嬷又很就必生病啦，年纪大啊，到学校去后就把那个营养午餐哦啊，同学吃不完的包包嘞，都再拿回去，阿公阿嬷就再吃一遍。像这样的，我们就要帮忙他。所以我们今天在哪里呢？我跟森哥现在在的位置呢？哎，这个基金会我上网好好 Google 了一下，而且做了一下功课。我一开始就觉得，森哥你知道吗？你看的人也多，对不对？这年头。像他们这样子这么傻的不多了。对对 对， 对。为什么说傻呢？我现在在信华的画廊，他们属于信华基金会。那我上网看了一下，哎，这个信华基金会啊，我们这个廖董事长呢，他叫廖信华。那廖董事长呢，他原先好，就是因为我刚刚讲了，看到很多这种小朋友啦，哈，没有饭吃啦，哈，还有台湾社会有很多人，可能家里面只靠爸爸在做工，就爸爸那个石头砸下来啊，受伤了，住院了，请问全家怎么办？就饿肚子了啊。那这个董事长呢，真的人很棒，他就觉得我们社会需要有一个基金会专门帮助这样的人，对，帮助这种急难救助，就是很短时间。爸爸受伤了，或爷爷过世了，都没有办法下葬了，那边安葬了，那就拜托大家帮忙。而且森哥，我刚听说你每一年我的灾，通常赚大钱的人哈，都有做一件事。你们知道之前陈兆荣就是这样，你是不是长期有捐官？对对对，有私官，私官哈，大家应该都知道我有私官哈，哈，万古灾哦。你每年赚多少？每年赚多少？这个秘密，外公啊，这个秘密，我这个秘密。哦，原来森哥每年是有这师官。对对对对对对对。啊，大家知道师官吗？其实人家有一些账号，就是说，如果哈你愿意捐助这些人，有些人是家里有人往生了，没有办法下葬，就来师官呐，哈。对。还有，我要特别介绍，我们今天是在信华基金会他们的信华的画廊，对不对？好，先讲一下。
杏华慈善基金会呢，我刚刚讲的急难救助啦，比如说你三餐不济啦，生活困难啦，或者是这个家里面有些很穷的小朋友啊，老人家啊，还有就是没有办法付学费的啦，这些急难救助都是属于杏华基金会他们要帮助大家的。那我们今天在这是做什么？来，我顺便打岔一下，如果你线上你刚好是这种人的、你也可以来找杏华基金会来接近你。各位，我以为是直接找森哥，我们去看电影。找我当然是没有。我跟你讲哦，你今天要捐钱的哦。来各位啊。如果你是刚刚所说的、这些人，你也欢迎你来找杏华基金会，或者是你有认识你的亲戚朋友、处理邻居对对对对家里有出这样的状况啊，需要人家帮助的，对吧？啊，需要人帮助的，都当找杏华基金会啊。OK， 好不好？要赶快啊、来，那个我们先这样子，因为这是一个画展。有的人可能对话没有兴趣，或者你对话有兴趣，可是你又没有地方那个收藏。来，今天我们先那个从百元捐起，好不好？来，从百元捐起。来，我给你们一个账号。很少直播是在捐款哈。很少直播在捐款。对。好，来，各位，来，那个账号在哪里？在家啦。账号，这是电话。来，我们在置顶贴文有账号我在置顶有贴文有账号来给你们看一下。来，我先抛砖引玉一下我捐一点小钱所以森哥要捐钱啊。来，我先捐那个一万块现金来，我先捐一万块现金来，是来，那个老婆等一下帮我汇款到这个没问题。来，你们可以截图一下或者是我截图这一篇的文章，这一篇的直播，我上面有 po 文那个汇款的账号，有国泰世华的，然后有台北富邦银行的，下面有邮局的，各式各样的汇款都有。拿太远，你们可能就截图可以，就是要截图我们动作快一点，把这个截图下来上网搜寻。对啊，上网搜寻也可以，是不是？对，再近一点，然后老人家看不到。来，只有一个讲我有爱心，来一万不够，来帮我捐两万啦、来帮我捐两万，等一下帮我捐两万啦、只有一个讲我有爱心，来帮我捐两万。两万哦。来帮我捐两万森哥要捐两万，太棒了！来，等一下帮我捐两万，两万有很多小朋友就可以吃营养午餐了呢，因为只有一个帮我说有我有爱心，来没有关系，我捐两万你们知道我的个性就是最爱面子最爱面子那个你们要给森哥多一点爱心好不好？因为这两万呢是他抛砖引玉我们今天在杏华基金会，我先讲一下，刚刚特别提到。杏华基金会这个创办人呢，廖杏华董事长。那董事长他为什么要创办这个基金会？刚刚我们两个还说，这年头我们都喜欢特别傻的人，为什么呢？因为傻的人他其实就执着做这件事。什么事呢？这个慈善基金会呢，他当时的创设他主要是服务全国我们苦难的家庭深入乡下拜访一些很贫困的一些家庭。然后其实呢，这个廖董事长呢，以前不是格外并非格外的成就或富有，但每年呢他都会捐出他的企业这廖董事长的企业固定的这个利润的固定的百分比数，然后记住需要帮助的人。那这个善举的奉献呢，就希望大家共享对共享盛举对就廖董事长这样做。来，你要捐100也不嫌少，对哦，600也不嫌少，1000也不嫌少来，各位加油大家就去汇款而且我跟你讲像我尤其我师官你们有看到我捐那个棺材有因为我起来就是那个棺材有使用使用者的人会寄来给我，就是我假设是这个基金会会寄给我哪个人使用，所以我觉得那一个主灵会帮助我，所以我深深的感受到那个主灵他虽然
身亡了，可是我捐棺给他，我觉得他帮助我。所以我刚刚特别感谢森哥，因为我对这样的热心人的一些社会人士，我都特别的感谢。其实失棺这件事情是很大的福报，当然不只是失棺，就像信华基金会就廖董事长长期以来呢，他去帮助这些需要急难救助的家庭，因为行善这件事情，好，我提醒大家。行善这件事情呢，对你的家庭事业，对你家里的祖灵都有正面的回向。对对对对，你想想看哦，对对对，我们做好做善事，这功德无量。哎，各位，你们也是花三千五千去点个光明灯，还有人弄个斗，有没有？嗯，生个立马灾嘛哈，去帮我把那个斗也给他点上去。我没有说点不好，你也是可以点，但是能不能你有这个钱，那你也是花一点钱去帮助人家呢？更何况今天。我觉得信华基金会这样的一个就是爱心哈，真的很不容易。对，还有一点，刚刚等一下，就是这些话我要跟大家说的哦，它是价值，它是价值。来，假设它价值十万，它是大概以六折的方式，你捐款它送画，好，你捐款它送画。等一下，我们以六折起标。好、哦，你捐款多少钱就送画。来，我们先这一幅画。来，所以刚刚森哥已经讲了，来这一幅画，捐款我们送画、哦。来，捐款送画。那这个画，这个是价值、大概十万左右的画、是。来，是哪位？吴松辉老师。吴松辉老师呢，在我们的这个台湾的艺术界呢，他很有一席之地。他也是高中的一个美术老师。那其实吴老师很多的画作呢，都得了很多台湾的一些美术奖哈。而且吴老师的画作也入选了台湾公教美展、中日韩美术交流展哈。然后老师的画作也在很多的这个油画个展上都受到日本啊、韩国啊这些藏家的瞩目。那我今天讲这个吴松辉老师的画哈，他光是捐给信华基金会有十几幅哎，对，先我们这个我跟大家讲，这个在外面卖至少十万、至少十万哦，来各位如果你对画画有兴趣的，来我们这里，这是十号的画，10号，我们是捐款送画，来4万起标，1刀1000，来有没有人？来4万起标，1刀1000，来4万起标，1刀1000。吴松辉老师的画作，来4万起标，1刀1000。然后他的画作呢是田野景致哈，来这是十号画，贴个近一点，贴个近一点，来贴个近一点，可以让大家来4万起标，1刀1000。哇，大家知道哦，4万呢是我们可以捐助这些需要急难救助的人。对，而且你还可以得到，不错的爱心，又可以得到这一吴松辉的本人的哈，挂在家里面，因为家里的磁场也很正能量啊。对啊，对啊，而且不要忘记了，其实投资画作是一个投资。他这里你捐了4万块，然后你可以获得吴老师的画作，可是吴老师的画作在市场上。可能要8万到10万起跳，对，这是不一样的，对，是一个投资啊，安利塞宝，好，这跟我们投资钻石啊，这个森哥你知道吗？钻石珠宝这东西嘛，哈、这个钻石珠宝可能100万的钻石珠宝市场价，可是你可以用30万或40万就买回家的这个概念了、啊，安利塞宝。就好像我这颗300多万，你们只要100万起跳啊、这样懂不懂？那把你手剁掉，不就有300万了？哦，没啦，我要中秋尾了哈。来，这里呢，我们的第一幅画作我们要推荐的是，来有没有人松辉老师的画？来4万起标，1刀1000。哦，来有没有人先要开立的4万起标？来这幅画，这幅画叫什么呢？来田野景致。来田野景致哈，来田野景致，松辉老师的画。来田野景致，好，田野景致。OK， 我们再近一点，知道吧？再近一点，这是一幅10号的画作哈。然后吴老师呢是在台湾的这个艺术界呢，他很有一席他的一席之地。然后吴老师他很多的画作呢都入选了，包括台湾公教美展，来各位继续分享啊。交流展哈，然后还有就是台南市的这个美展的优选，所以吴老师的画作哈，在整个艺坛，他其实你今天如果是4万块的话，他其实在市场上将近是10万多块。所以你等于投资，你做爱心捐慈善，帮助这些需要帮助的人，然后你还得到一幅，哎，
你转卖出去成本，对吧？还可以赚钱呢、哦，重要是有很大的福报，哎，对对对对对，刚刚特别提到，还有开立收据表，哦，对，还有开立收据，对对对，可以抵税的哈、哦哦。如果你是有公司行号的，嗯、哦。这个买画会有开立哦收据给你哦，来来来，你是可以抵税的哦。吴松辉老师的画作哦，《田野景致》哦，好，这是刚刚讲的，好，好，嗯，来，吴老师呢是国立台湾艺术大学毕业，然后他也是在高中高职兼任的美工科老师，也是美术工艺教师。我刚刚有提到，吴老师呢，他有非常多的画作都捐给了。哦、我们基金会耶，真的好棒哦！也就是说，他对于这些、哦、有爱心的你们呐、啊，和你们吴老师是很感念在心，所以呢，今天你们捐了钱，画就带回去。对对 对, 对、哦，是这个概念，这样懂吗？那你如果捐了钱，救了这些需要帮助的人，然后又可以获得这个画作，而且最重要是，哎，各位。40000块对吧？嗯，森哥你在吗？对吧？可是老师的画作在市场是不止四万的，大概就是8万、9万、10万起。哎、欸，你买泰牌40000，搁无迄落哦，搁无功德哦，搁无功德哦，这四万块增值，泰牌买增值无唔对，可是搁无功德，你买泰牌是无增值的哦，你买我手上泰牌是没增值，这个不是没有功德，这个是有功德的哦，各位这是有功德的哦。是啊。哦、而且这是有功德的哦。哇，现在你知道很多哎，有啦，大家都在讨论，森哥刚已经捐了2万，所以要响应一下森哥，再加码2万、4万，这个画我就带回去了，对吧？我没地方画。嗯，我没地方画吗？来，没地方放，有啦，下次你在直播的时候，你后面就是这幅画了，对不对？而且10号画，来这一幅画，来4万，我第一个人。来，我就买了，来帮我，哎，这个画包了，哎，来我包了，来，这个画我包了，哇，来各位，这个意思是森哥是捐40万，哦，我捐40万，画带回家，对，而且还有收据，对不对？对，好，太棒了，捐40万，这一幅画就是我第一个，好，捐40万。带回这一幅画，吴松辉老师的画作、哦。对，改天你们会看到这一幅画。哦，太棒了！哦，下次我们那个直接在你的直播上就对对对在画前面了哈。对，这个画气场多好啊！好，这幅画你带回家了。OK OK。接下来我们要拍卖的是不是就介绍是另外一幅画嘛哈？窦颖，来搬一下搬一下，工作人员搬一下好了。好，来，在这个森哥，来。要直接跳跃吗？好，来，好，这样了哈。好，谢谢啊、哦，吴松辉老师的话呢，森哥刚刚捐了40万块，所以呢，他就把我们的介绍的第一幅画带回去啦。我说过了，有权捐钱，有力出力，来继续分享一下好不好？说要捐款，大家跑光光。来，今天我要放肉太牌，大家一起来啊！你们当然现在是下午没有错，可是平常的时候也有100-200人，怎么要捐款剩下没有100人？哎，各位，台湾人是安尼吧？台湾应该是安尼吧？来，各位，台湾人，来，你今天无官话拢无要紧，吼、哦，我都有讲过啊，吼、哦，这篇文章你要捐多少钱都可以，或者你身边有这些需要的人都可以来找信华基金会，好、哦，都可以来找信华基金会，好、哦。都可以来找信华基金会哦，哦，你身边刚好有那个三餐不济、生活困难者、往生无力善后者，哦，或者记住贫穷孩童、无能力就学者，或者，哦，记住孤苦无依老人者，你身边如果这些人，哦，你身边的朋友这些人也欢迎来找，哦。信华慈善基金会啊、哦，信华慈善基金会 ，OK， 哦，来再分享一下，再说，来，各位，再给我刷一个爱心，表示你们很有爱心，来给我刷一个爱心，哦、来各位，对了，我是许胜梅，对，哦，对，主持人是变年轻了啦，变年轻了啦，主持人是那个哦，胜美美女哈，对，许胜梅。那今天很高兴可以跟森哥一起合作，而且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信华慈善基金会他们的这个信华画廊。哦，我今天来的时候好高兴哦，哇，这里面画出难怪眼熟，赶快爱心呐、啊，赶快，对呀、啊，来来来，看到美女，对不对？嘴巴都拿出来啊，恁家的人，心
哦，爱心赶快给我刷下去。而且刚刚森哥已经把我们第一幅画，他因为捐了40000块，捐这个善款呢，我们就送画，所以那幅画你就带回家了，对不对？刚刚就是吴松辉老师的画，那我要特别介绍，吴松辉老师是国立台湾艺术大学毕业。来啊，吴老师，各位，我马上汇款了哦，来两万，好，再两万，四万，马上汇了哦，来各位。来，马上！森哥，你要赚多少钱啊？嘿，因为你有爱心，谢谢，对不对？本来取之于社会，就是要回馈社会哈。哦，来各位，好，我40000马上汇了，我40000马上汇了，各位，好，我不是嘴讲讲的哦，啊，不是讲嘴讲讲，我随会啊，哈。赶快也给森哥大爱心，大爱心，好不好？哈。然后，对啦，我是许胜梅，然后看森哥的直播的时候呢，其实也可以到我的那个粉丝哈，帮我加入一下啊，那个来加一下，表面会有连结哦，哈。帮胜梅，胜梅啊，美女一下。按赞赞，好，刚刚呢，因为这个我们特别提到了信华基金会、慈善基金会哈，那吴松辉老师的那一幅画作《田野景致》被森哥因为捐款的关系，他就已经带回家了，好快啊！所以接下来我们还要介绍这一幅是40号的画作，这一幅澎湃啊，哈，这个气势好强，一样是吴松辉老师的作品，对吗？而且南部人的爱买哦，南部人你要有带别装的啊。透天、啊哦，你有挂透天的啊？透天啦、啊！南部人你有挂透天的吼、哦？恁家你莫甲讲你拜袂落哦，吼、哦！南部人你有挂透天的，恁家这一定拜落。来，这幅画叫什么呢？这幅画呢，它的名字叫做七夕，你一看你就知道了嘛。七、哦、七夕，七夕啊、在这个。七夕啦，就有这个意思了。哦，就我是讲七夕，七夕嘛未歹啊，看起来。是啦是啦 ，Lucky Seven 啊 ，Lucky Seven。40号，好，这是40号的画作。然后呢，他的这个如果说你捐12万，好，就可以把这一幅画作带回去。那这一幅画作在市场上绝对超过12万。绝对超过12万。那因为吴松辉老师，我刚刚特别提到了，吴松辉老师呢，他是国立台湾艺术大学毕业，他是高中高职兼任的美工科教师，那也是后甲国中的美术工艺教师。那吴老师在油画界呢，哈、哦，也非常多年。其实很多人，如果说你喜欢拍卖这些画作的话，你对吴松辉老师的作品应该很有印象。前面一幅《田野景致》是我们森哥带回去的，来这一幅叫七夕。您大南部的透天的一挂参桥啊，来有要做一下神书的无？来12万起标一刀签，来12万起标一刀签，来来哦。大顶的有迄落咱中南部的一挂大透天的参桥啊无？来12万起标。而且这个画哦，我在画面上看好漂亮哎、欸，这个画真的，森哥你看一下哦，你看啊、哦，他的画作透过镜头来再拍一遍，你扫一遍，非常漂亮。好有气势哦，哇，如果你家是别墅有没有、哦啊、放在那个大厅就感觉很棒、哦、给你们的家呢增添很多不一样的这个活力啦、哦、那这幅画呢，如果说我们的好朋友你可以捐善款是12万的话、哦、那这个画可以带回去。哎，这个是吴老师的画作 哦，欢迎大家能够捐款。哎，我真的是第一次哦，参与这样的直播，就是大家可以捐款，然后做善事，帮助需要帮助的人，然后还可以把这么好的画作带回家去。然后说到这里，也要谢谢吴松辉老师了哈，等于他是义务捐出来10几幅画。对。那吴老师是不是也做爱心？对。哦，吴少也做了150万以上的爱心哦。是。对。所以我们要谢谢吴老师，你知道这个社会还是有这样子很有热情、很有理想的这个艺术家，所以要谢谢吴老师。吴老师有福报哈、哦，而且森哥以前都是师官嘛哈、哦。对。啊，有一些朋友你做爱心师官，我觉得也很好。可是今天你师官那个钱，你拿来捐给信华慈善基金会，然后我们把画带回去，你是不是又赚到一个艺术品？对。然后这个艺术品，你花12万的捐款，可是它的价值超过12万，好几倍，是不是？所以呢，来看看哈、哦，大家要赶快，这个爱心赶快要不落人后。刚刚森哥都已经先买了一幅了哈、哦。那个捐款了40000了嘛，哈，对，来，是买是捐款了，来，再来，我再给你们一次哈、哦，那个账号，来账号再给他们一次，我自己好，
来置顶。账号在哪里？来置顶，现在有置顶了哈、哦。来，各位，你如果想哈、哦，不想要捐款送画、哦，你也可以捐款来这里，哦，捐款这里。哦，有了哈、哦，来，你会跟我一样想要做善事的，不管你要捐一百或捐两百、捐五百，你会想要跟我一起做善事的打加一。来，你会想要跟我一起做善事的打加一的，来，这些人把我抓起来，你会跟我想要一起做善事的打加一的，来，你不管你捐一百块啦，来，你想要跟我一起做善事的打加一的人，好，谢谢你们，好，谢谢你们，然后打加一的朋友，谢谢你们哦，哦。来，这个账号在这里哦，一百元不嫌少哦，来各位，一百元不嫌少哦，来置顶文章也有哦，来谢谢你们，来各位哦，希望我这一篇我不会删哦，如果你真的哦，希望能跟我们一起共享盛举哦，各位朋友，一百元不嫌少，好不好？你打个加一哦，我记得你哦，你们知道森哥的为人哦。就是最喜欢哈、哦，锄强扶弱啊！各位来，一百块不嫌少。你喜欢想要跟我一起做善事的打加一哈，打加一，各位 ，OK， 好，来换下一幅画哈，来我们换下一幅画。好，这个呢是刚刚介绍的40号的这个欣喜，这幅画比较大了哈、嗯。那要不然我们就介绍一个可能比较。我刚刚有看到。来来来，这个好像对我来讲我看不懂，他们也可能你喜欢这幅是不 是？我都看不懂，我都看不懂，这样子的画我都看不懂。哦，这幅、嗯、也是吴松辉老师的画吗？对。对哦，这幅20P。哎，可是这一幅跟刚刚的七夕很像。这个叫停留。这叫停留，一样的是，对，一样的感觉，对不对？就比较小，但是它的位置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不太一样了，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哦。来，各位，这是20号，这个不太一样。如果大家捐80000块的话呢，可以把吴松辉老师的停留，哈、哦，停留这幅画呢带回去。那这幅画跟刚那幅画其实几乎小了一半，刚是40号的画，可是他的20号画作，他画的也稍微有点不一样。对，所以它叫停留、哦、停留。你希望谁在你家停留呢？希望谁在你心里停留呢？那这一幅画作，好，20号。那如果我们的好朋友们，你可以捐款80000块的话呢，马上这一幅画，好，我们你就可以带回家，等于是你捐款，这个画就送给你。那这里一样，也是吴松辉老师的画作哦。我们刚刚有特别介绍，吴松辉老师是一位高中的美术老师，那他也捐了10几幅的画。这一幅是20号，那名称叫做《停留》哈、哦。来看看大家有没有？来，有没有？来10、9、8、7、6、5、4、3、2、1，来，我们换那个，换一幅那个比较带宅啦，来，这人爱情，这人爱情，来，我刚刚一幅带宅，来最小宅，来这个，有木的是不是？哪一个？不是，这幅，有水，有水的啊、哦，带宅，大家爱看爱情啊、哦，可以哦，来，去绑哦，这是也是吴松辉老师的吗？对，哦，你看。宅一直来哦，财这我跟你讲，这里有石头，哦啊，这里有水，这叫什么？财源滚滚，各位，财源滚滚啦、啊，啊、哦，有看到不？哦，来带树红宅啊，你看看，哦，这个带树红宅，哦，这也是吴松辉老师的作品，30号，哈、哦，枫红秋色，哈、哦，讲的是来，哦，铁器五来当手看管的哈，不要钱，12万，来各位，嗯。来，这摆你捐12万3000，哦，给你带财，嗯，哦，你带财，哦，会带财哦，财源滚滚而来哦，好、哦，各位，而且这幅画，哦，是在市价不止12万哦，哦，各位，哦，你们可以上网去查、哦、吴松辉老师的作品哦，对，是不止12万哦，哦，而且你们捐了12万，又送你等值超过12万的东西哦，真的只有这一家。好、哦、做慈善，你捐款又送你超值的东西，超过10万的东西哦，来10万，
啊，这些都是我们台湾本土的名家的画作，刚裸捐出来的。我就再次介绍一下吴松辉老师哈，他是国立台湾艺术大学毕业，然后也是高中的这个美术老师。最重要的是呢，吴松辉老师是我们台湾油画界哈，他有一席之地，他有很多的画作，也参加了美国中国中日韩美术交流展，在很多的这个美术交流展当中呢，都得了这个好优选。这是第一件事情。那第二件事情，吴松辉老师的画作他捐了十几幅给信华基金会啊。我们刚刚有讲啊，信华基金会呢就希望透过这些画家，他们有这个画作，所以你捐款我们就把画送给你啊。刚刚森哥已经讲这幅画作很带财，财源滚滚，而且这个水是流动的，对，不是静止的，它是一直在动，一直在动，一个瀑布。这个意思就是说，你带回，你捐了这个十二万，那捐我看啊，是不是十二？对，十二万。带回家这个画作，各位，你都知啊，我厝的财源滚滚来了，一百多百的，财源滚滚哦，所以赚足侪钱哦，各位，哦，各位都知我的厝一百多百的哦，当然我是用玻璃做的哦，不是油画哦。来，各位，来这一幅来。30号，你好像没有分享，没有你的粉丝哦。哦，真的哦。对，没有你的粉丝哦。来，这因为我的粉丝拢较土性，较甲我同款，较无对这种的较无内涵哦，对这种较无内涵，较无迄落哦。哦，所以我的粉丝对这种我会比较没有，对艺术品，对啊。好，也没有关系啦，我们也是上了一课啦，对不对？好，跟大家广刚起来。其实，盛美先生，我觉得哈，像台湾这么多的作家啊，其实我们来捐款做爱心以外，还在支持他们在画作上更往上一层楼。对，这是另外一种感觉哈。嗯，除了福报，然后福田，然后还有所谓的合法。对啊，你看看画一百图要画多久哈？好，而且要用多少的心思下去画这幅画哦，画得栩栩如生哦，这用多少的感情哦，用多少自己的心血哦下去画成了这一幅哦财源滚滚的画作哦，不是像我后面那个对不对？哦，来，等到用了印了就好啊，玻璃刻起就好啊，这无同，这是用手用心画来画哦，有生命。哦，有生命吼，这是有生命吼。虽然我咧是无生命，但我来趁钱。啊，这有生命，你会趁钱吼，各位吼，你会趁钱吼。来，哦，有人愿意捐120000无？来，有人愿意捐120000无？来，有第一个要捐120000的无？来，我信华基金会、哦。来，好，我迄条对无？对你刮目相看的无？来，我线顶的人客，来，我线顶的好朋友，来，有人要对你刮目相看的，来，就120000，有人要管无？来，要就打120000加一啦。哦。来，要就打120000加一。哦，这一幅画现在价值市价超过120000，来，有没有人要了120000加一？而且最重要的是呢，这120000是你捐出去哦。这现在这个老师名画现在80几岁了哦，八十岁哦。我们可以分享他的福气哈，买他的画分享他的福气。吴松辉老师呢，已经80岁了，这么长年都在我们台湾的美术界，他已经80岁了。画作呢，哈，价值绝对超过这个数字，也就是这一幅画。你是用120000捐款，你就可以得到这个画。可是它在市场上超过这个价钱。来，有人无？120000，吼、哦，要打财源滚滚一百位，30号的，来吴松辉老师的，今年80岁。来，你们可以上网查哈，上网查吴松辉老师的哈，啊，吴松辉老师的，他现在已经80岁哈，吴松辉老师的名画，哈、哦，我来讲，伊今麦80岁啊。林刚吼，像张大千啊，一挂比尔，你想，迄落，啥啦？无一挂名师比，迄落。哦，你说黄君璧啊，张大千吗？张大千，还有那个外国的那个毕卡索。哦，毕卡索。对，你看，各位，如果等那个他年过假霸离鬼，可能他的画上涨了10倍、100倍。各位，他的画如果升值了100倍，
一千倍都可能、哦、就好像之前我跟你们讲的世界之最那一颗球、哦、那当时买400万现在价值6亿一样、哦哦、各位、哦、他怎么知道他买了400万现在价值6亿各位、哦、这是会增值的东西、哦、而且是 出自于名画所画的吴、哦、松辉老师吴、哦、松辉老师、哦嗯、来各位12万来各位12万如果你是住兔天套天的厝的人吼，哦，中南部的人吼，12万尔。你也感觉讲来第一点，这幅图会带予你来吼福气，会予你带来吼带财吼，予你带福气来，你也会使吼帮助者吼，无通好食的，无吼无通好读书的，死去无通好带的吼，老人无通好。无通迄落个来来12万卖你12来要就打12万加一啊，来要就打12万加一啊，嗯，来要就打12万加一，来这一幅，哦，然后提醒大家哦，这是你捐12万，对，送你哦，哈、哦，捐12万。然后这一幅画，吴松辉老师这一幅画，你就可以带回家挂在你家。哎，啊，你想这12万，你帮助多少人？有一些人他可能家人过世了，可是他没有办法下葬，就跟森哥之前捐这个尸棺一样。对，那你一样有这个福报啊！你这个福报呢，对你全家、对你做生意都有帮助。对。啊，你捐对你的身体嘛，较健康哦，像我拉五、好拉五嘞吼。对啊，来各位。啊，有些你捐到慈善机构12捐出去，他就给你一个啊，谢谢感恩大德，就一张纸而已。可是呢，这个信华慈善基金会它的概念就是，你捐12。我们就送你这一幅台湾非常知名的画家的画作。对，好啊，对吧？啊，这个画作超过12万呢，加八十岁啊！啊，你捐款12万，画带回去你还赚了钱呢，因为你把它卖出去，可能就不止12万。我讲内行的，只要是内行的，有在收集画，因对这画就有兴趣哈。对啦，那咱赶快买太牌，咱就对太牌有兴趣，赶快艺术哈，哦，一定。台湾有一挂人是最爱这些话的哈，哦，这些话。来，你的头号粉丝叫陈文维，是不是？他说：“老大，我要捐款，很棒。哦”好，我捐。好 ，OK， 文维谢谢你，来谢谢你，来文维谢谢你，来文维要捐12万，来恭喜文维哦，谢谢。有那人说要捐12万吗？吓死人！他说他要捐款啊，哦，他要捐款哦，哦，要怎么样汇款呐，啊？怎么汇款哦？你会把陈文维吓到不知道去哪里了，啊。我动作你买了捐这12万，我。但是人家要捐钱也很好啦。来，他没卖啦。来，要捐款的来。好不好啊，哦？太好了，谢谢陈文维嘛。哎，那住那个罗东宜兰哈，哦。哎呀，因为森哥都讲100都不嫌少啊，哦，多少都没有关系。因为你只要捐了，你就是做好事。来，现在没有捐款的，赶快给我刷赞、刷爱心，来给我分享，你也是做爱心哦。来，各位，你现在没有捐款的，赶快给我分享、刷赞、做爱心。今天不是在我的拍卖场，好，我小声一点，好 ，OK。没有啊，你也很大声啊！对，我小大声，我没在说啊，我这里不是我的拍卖场哦。但是哈，今天因为我们就是一开始介绍话啊，他们可能一下子不是很了解啦。对，我觉得我们要多讲几次，他们才会知道这个概念。可是大家都很有爱心，所以没关系，你今天就算捐不到12万没关系，我们有账号100也可以，这样好不好？其实让大家，我们信华画廊里面有很多的画，大概有100-200幅。很多，我今天来看，大家可以来，有画有字嘛，哈，然后字画画作都很多，很多所以我们今天我跟森哥在这里是要告诉大家，这个观念真的很好，真的100都不嫌少。好，有多少捐多少，让那一些哈，哦，可能快要过年了，家里孤苦无依的，没有饭吃的，爸爸妈妈生病的，或哥哥或谁出车祸的，好，哦，像这样的人，我们要帮助他。啊，这里哈，哦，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昨天吧，我不知道我们那个春哥知道吗？有一个记者哈，哦，死在家里一个礼拜，没人知，哎呦，60岁，
都发臭了，怎么会这样啊？看得好难过，那就觉得说人生无常啦，谁知道明天会发生什么事啊？为什么讲这个事情？就是说，当我们现在吃得好、穿得暖，还有点钱去买年会货的时候，你就捐一点嘛，给自己一点福报嘛，这样好不好？哈啊，没关系，你如果十二怕老婆知道，不敢那个现在捐。你就赶快去那个哈，就捐到我们的那个汇款到我们的账号，好不好？好不好？好。你要不要换内服啦？那线上的朋友，如果你们有想要捐款的话，麻烦到我们的粉专上面。太好了。然后我们的置顶文章，置顶文章这里把它点开来，会看到，好，有多少能力做捐款事，然后他们的四大宗旨是什么，我们这边都说明得很清楚。那里面有提供两个账号，其中里面点开。点开之后，这边有一个，再把它点开。你要捐款到邮局啊，或者是你不会去银行，邮局啊，或者是用手机捐助的话，也是可以哈，也是可以。这样明白吗？好，记得在我们置顶文章这边都有，或者是我们现在标题这边打开也有，你也可以先把它截图下来，截图这个账号，好不好？好，谢谢。好，今天那个尾声的我跟大家讲，因为等一下我要赶到台中哦，来也谢谢各位，今天你上来，不管你有没有捐款，也谢谢大家哈、今天上来跟我们共享盛举，谢谢大家，谢谢。好，不要忘记了，这里提醒大家啊、我一直提到这个信华慈善基金会有四大服务中的，一定要记住哦哈、它是记住三餐不济或生活困难者，看得到吗？来，来哈，给大家看一下哈。好，然后记住家中这个，如果有这个家人往生了，你没有办法去给他办后事的哈，还有帮助一些很贫穷的、无力去就学的，就交不出学费的啦哈。还有现在最重要，台湾老人家还蛮多的，帮助孤苦无依老人，谢谢，千万不要忘记哦。谢谢，还要记得哦，来捐款，来捐款哦。好，捐款的哦，我们有电话对不对？对，卡点位马来赛啦，就是可以到我们。不管是有困难的朋友，可以打电话来这里，或者上网搜寻一下我们的救助的。所以有需要帮助的人哦，他们有一个就是有个专线电话，对，可以打这个电话。对，尤其是如果家里出了事情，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因为要申请一些社会福利基金又比较慢，那信华基金会就是你可以哈、来，各位，不是刚叫你关机呢哦，你身边的人需要的时阵，有哪会当打电话来哦？各位，我搁要甲伊强调一项，唔是干呐叫恁付出哦，人信华嘛要帮恁付出。来各位，好，谢谢文伟。来各位，来我要跟你们讲的是，你周边有这些人的话，也是可以好帮助你们的。OK， 好，来各位。哎，等一下，地址对吧？迪迦哈，还有电话不要忘记了。那最后再提醒大家。所有的你捐的款项呢，我们都会捐赠到这个信华慈善基金会去执行啦哈。所以呢，全台湾需要这个扶弱助贫的这个救助金当中哈，我们会替你去帮助那些人。最重要的是呢，两件事，如果你需要帮助，你真的赶快打电话哈，千万要打电话，不要让自己的家人，不要让自己的小孩没有饭吃，不要让老人家哈冬天连衣服都暖的衣服都没有哈，你就打电话来。还有就是说，也有一些朋友哈，他如果在直播上，看不清楚啦哈，因为有时候话要现场看嘛哈，要凭感觉，来我们这里就对了。也可以来现场啊，信华的画廊。地址底下都有，天母东路有无？吼、哦，来，啊，来，天母东路61巷嘛，一号对不对？天母东路61巷一号，我也会在这里哦。这里有几百幅画作跟字画，就来这里捐个钱，选一幅带回家啊！而且这样的画作放在家里多奇怪。大家看我的节目，有的也看了，我看了3年多的直播哦，也很多人。看我的节目也知道我常常做这些抛砖引玉的事情、包括你们不买的东西我也全部都捐款出去、我光包包就捐了几千个、还有、我各位我希望这种 事情真的台湾很需要、这些人我由我们、来共襄盛举来大家出一点力或者你身边的人有这些需要帮助的人也可以打来、因为我们现在可以透过这个信华慈善基金会、大家出一点力或者你身边的人也可以请他来、打这支电话对、
也可以帮助到他。好、哦，刚刚有捐款的人，好、哦，小弟在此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好、哦，祝你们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如果是新朋友对信华慈善基金会不了解的话，因为在 FB 上面呢，他们的官网都有他们帮助的案例，好，我都有仔细看。哎、欸，我刚刚有看到，上面都有，哦、我刚刚看到很多呢。对对对，包括那个爸爸生病，哦、儿子失业，哈、哦。一个一个都是真实的故事哦，上面来来来来来这个、哎、来这个真的哦，到目前已经捐给3000人，三千人，因为我有看到已经帮助过3000多，那也就是说长期以来他们都在帮助那些真正需要帮助的人哈、哦，所以你只要捐款，不要忘记了，你只要捐款，为了谢谢你们的爱心。这些画作挑一幅回去新北市中和呢、哦、生活困难、啊、你看咱中和的，咱中和的有啊，咱中和的也有帮助、哦、你看多少3000多人是不是好感人哦，好来各位还哦，3年的时间了、哦、然后我们刚刚讲了不一定你要捐个10万20万都不一定，也许你捐个200块你有这个爱心也是很感激、哦、当然捐2000块哎，你现在点一个灯多少钱呐、啊？1500是不是？哦，你去点一个灯，你就给我们捐1500，这样好不好？这样你光明灯会更亮。对对对，来来，不能只有点灯啦、啊，要去做爱心啦、啊。越是帮助那些穷苦，你看看，这种相片啊，这种相片啊，有啊，来这本来当好我呗。哎、欸，在哈、哦，来各位哈、哦，你都捐4万了，你可以拿10万回家。哦哦、谢谢大家了，江总随时来我们的直播哈、嗯哦。希望下次呢，我们在直播这个画作的时候，嗯、会先帮大家预告做一下功课，可能他们就比较知道了。OK， 好，今天谢谢森哥呢，谢谢谢谢，4万块哦。好拜拜新年赚大钱哦，祝大家鼠年呢，鼠来宝。事事如意，谢谢，谢谢大家。然后现在就是给基金会使用当办事处，那总部是关在中华、昆林、嘉义啊等。无问题，无问题，我迄啰。感恩，感恩。哦，尽我所能。是嘞，要求你看。对啊。